分享解一个玩小游戏盈利档案，月入5到10万的一个项目，小白轻松上手啊，每日收益的话接近这个1000。近几年游戏市场不管是哪个平台上游戏的流量在越来越大，游戏主播是越来越多啊，包括什么和平精英、QQ飞车等主播啊。为什么这么多人愿意做游戏主播？因为游戏板块变现能力很强，很多人都想当游戏主播，可是不会玩游戏，没技术怎么办啊？今天这节课给大家讲解一下，课程包括项目介绍、准备条件及作品制作，以及如何搭建直播间、如何变现，都有详细的讲解啊。四节视频课，还有这一个收益图啊，收益图我们看一下，还是非常猛的啊！大家看都是几千块钱的期限。看看，非常猛。这是这个项目资料啊，项目需要资料全部都提供啊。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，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关键词，比如说是玩小游戏啊，或者是小游戏隐秘档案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